从小我是生在台北，读博的时候是在纽约，工作又来到了上海。一直以来我都非常的喜欢这种大都会的环境，有很多来自不同地方的人，能够吃到各个国家的美食，能够看到各个地方的电影，就是这对我来讲是很重要的。我叫谭彦文，我来上海已经11年了，我现在是复旦大学物理系的教授。我的前半生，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在台北，跟美国度过的。11年前决定来上海的时候，其实是非常大程度的跨越了我的舒适圈，来到一个全新的地方。我先生他是做凝聚态物理，我自己呢学习了生物物理方面的一些技术。2008年读完博士，在找工作的那一年，同样的一个机会，我们如果留在美国，那就是在一个所谓的 suburb 的一个也不错的高校，然后过着非常安稳那种美国梦的那种生活，可能有一个小 house， 白色围墙，一切好像都已经展现在我们眼前。但当时呢有这个回来上海复旦的这个机会，当时就觉得说一切是完全未知的。当时的中国它的发展的速度是每5年全部翻一翻，所以我们就觉得同样是做科研，也许在国内有更多的机会，然后能够有一个对社会有一个更重要的贡献。所以当时在这样子两边的一个比较的前提之下，就觉得想要来冒险试一试。10年前也许上海还有一点没有台北那么方便，当时觉得要找一杯好喝的咖啡或者一碗正宗的意大利面是很辛苦的，但现在不一样了，好喝的咖啡啊，精致的西餐到处都是，你只要动动手指，任何的事情都可以在手机上办好了，所以现在是感觉非常方便，和其他地方相比已经是往前跨了一大步了。总之我是很喜欢上海，而且我觉得它的城市治理是非常非常的厉害的一个城市。就像这次的新冠疫情，上海在疫情的防控、疫苗的施打等方面都特别让人安心，所以在台湾疫情严重的时候，我特意从台北把我爸妈接到上海来打疫苗。因为我是做蛋白质相关的，所以在上海呢其实是有国家蛋白质实验室，那边有各种的与蛋白质相关的仪器都可以免费的使用。我所研究的课题呢也会在上海光源采素，所以我觉得上海对我们对我的科研的方向来讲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发展的平台。复旦大学物理系对于青年教师的人才就是非常的重视，而且他们会把资源都往年轻人倾斜，所以给予的这个环境方面我是觉得非常的好，然后学生的素质也很高。我有我自己很喜欢的一个课题，希望它能够继续的深入而且开花结果。对，那至于课题的内容就不方便透露了。